你这一辈子有没有为别人拼过命？我男朋友近视，我男朋友也是，我男朋友1.8米，我男朋友也是，我男朋友有点黑，我男朋友也是，我男朋友广东的，我男朋友也是，我男朋友电话18200253，我男朋友也是。老公，你看你干啥啥不行，工资就那么点，还没文化。谁说我没有文化？我看着你立马就能写出一副对联。你写。小鼻子小眼睛小嘴巴还挺精致，大屁股大粗腿大圆脸那是真大。你给我走。哎，别慌，还有横批，丑爆了。走，赶紧给我走。第一课，唱情歌。把你的心我的心串一串，上一点辣椒面撒点盐和孜然，这一串倒不贵，5块钱你自己吃不完。挺好的一个情歌，活活的给唱成烧烤了。把那老本行收一收，望一望，好不好？再来一个。这来这来啊，抱歉啊，刚才那段剪掉。我想要陪着你看那海龟水中游，捞出来放点辣椒面，不贵5块钱。败家不能干不看那春光早喧闹了枝头，花瓣颜色好，阿妹更娇羞。看那春水流流过小桥头，风吹个啊，小雨，你看我眼睛见什么？我看看。你干嘛？我们是朋友。小小年纪不学好，学当小三。我老公是你能撩的吗？看上他，阿姨，你脑子进地沟油了吧？看到你我就想起4个字：厚颜无耻。有人。Ha ha ha!